这是一张我画的最顺的一张画，它是另一种类型的大地歌之一。那么这个画景的这个地点是在出水社区北端，比较接近院长地方的一户人家旁边的围篱。那这个围篱，应该是说它是个石垛的嘛。那这个石垛的形成应该是在早期我们出水社区，有很多就是说农地开发的时候，农人他所堆垒的。那以前就是随便用这个石头这样砌一砌，那这个地方就长满了这个啊，我们都讲的海边之类是林头啊。那这个地方特别注意，就是在画这些的时候是，是我的笔画是很顺畅啊。也不晓得那一天在画这些植物的时候，笔画特别顺啊，包括这个地方啊比较自由。那光线在这个地方表达的也比较是切所有的这个枝干受光的影响，在表达上有那种苍苍的感觉还有天空我是用比较自由的交错笔法这一带呢我就比较率性的这样。那比较值得一提是石头大部分都是一气呵成，也就是很多朋友看到这张的时候，哦，你这个石头画得很棒。那其实我要告诉各位，就是这个石头其实是我用排笔沾了色彩之后，好像也没有经过太大的修饰，就这样一笔下去，几笔就一个石头，几笔就一个石头，然后它就自然的把这个颜色还有这个明暗分出来整张大体上来讲，也就是说树的这种韵律，天空的层次、光线的层次，还有影子、石头等等我觉得这张在整个氛围上，事实上是非常顺畅那么这张画画的时间也不是说很长，我觉得好像是经过几天的这个修饰，它就 OK 了，就完成了是一张笔法，还有自己的心情还有这个光景都非常快意的一张作品。谢谢各位。